为因应国内疫情进入社区流行阶段，并且确保台南市医疗对疫情的掌握，台南市长吴伟霆对18号开始，将比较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举办定期记者会，并提早9点就开始。会中市长依照17号甲病院线定会议的结论，但市各病院应变作为，包括病院一步一步落实清除感染源计划，特别规划台南病院调向专职的病院，并扩大开设专职病房。昨天下午5点钟，我们跟台南市的各大医院院长还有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南部指挥官庄明清教授一起开了视讯会议。那基本上有达成几项这个结论就是说希望其医院的部分能够清零那已经成大跟奇美已经做接近完成了，其他的医院也陆陆续续在做。第二，部立台南医院作为这个 COVID-19 的专责的医院然后它的里面的这个住院病患会慢慢清空那其他医院也会逐步降载。那希望各位市民朋友们在到这个5月底之前，如果没有急重大或急症要住院开刀的，奉劝希望说大家能够保留医院量能供给时间，因为这个时候去医院，不管是住院，不管是开刀，也让自己暴露在比较危险的这个状况。也希望把这个医院的量能保留给可能会有，也可能没有的这个疫情扩大的状况。那所以我们把这个医院量能保留出来，包括成大，包括奇美，包括市立医院、部立医院都会逐步降载。那尤其部立台南医院会逐步清空，让这个成为这个 COVID-19 的专责医院。另外，因为台南部分病院反映筛检的量不够，对处市长嘛只是上升以市预算500万，紧急采购快筛器械，协助病院尽速完成清零计划。市府也拨款积极采购这个快筛试剂，协助这些已经入住院的病人做这个筛检，尤其是这种比较低风险、没有症状的，我们先筛一次。但是高风险的，原则上还是用核酸来做一个采检，做一个确诊。快筛是比较验不出来，所以会有伪阴性的问题。事实上他确诊，可是他验不出来。那只有这个重症的CT 值很低的那也严重，他才验出来，所以他比较迟钝一点。这点是我们跟各位报告这个快筛跟 PCR 的差别。当然，目前病院除了加强门禁加环境的消毒，嘛开始运用远距离医疗来稳定慢性病患者，同时暂停国际医疗。台南新闻军及张硕维采访报道。